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咳嗽和痰。那么痰、咳嗽，它实际上是一个我们保护性的反射动作。什么意思啊？比如说咳嗽是一种保护性反射动作。那么意思就是，比如说一个小飞虫气道是吧？气道痉挛，压力增大，把它喷出去，这种动作我们就叫咳嗽。那么如果咳嗽无痰的，我们叫干咳；如果咳嗽有痰的，我们叫什么呀？湿性咳嗽啊。这个地方听听有个印象就可以。那么从病因来看很多了，是吧？比方说我们从呼吸道，我们整个呼吸道从鼻腔一直到气管这一节，我们都可以引起咳嗽。比方说急性、慢性的咽炎啊、扁桃体炎啊、喉炎啊，这些呼吸道，甚至到我们肺脏上可引起肺炎啊、肺结核、气管的扩张，这些都可以引起咳嗽。包括我们胸膜疾病啊，引起胸膜炎、气胸啊，不但产生胸痛啊，甚至呢也产生什么呀？咳嗽的表现。那么心血管疾病里面，比方说左心的衰竭引起的肺溢血、肺肿，还有二尖瓣狭窄；中枢性的脑炎可引起我们中枢的咳嗽中枢，在我们的延髓都可引起我们的咳嗽。那么我们具体症治来看，那么咳嗽的性质，干性咳嗽和湿性咳嗽。我们说了，咳嗽无痰的叫干，那么咳嗽有痰的叫湿。那么干性咳嗽一般考虑急性的病变居多，比如说急性的咽喉炎啊，急性的气管炎的早期是吧？肺结核早期的病变都是干性的。如果病变之久，此病不治，将恐深啊，这时呢可出现有痰了。这个一般都是慢性的病变，是吧？慢性咽喉炎啊，长期的慢性支气管炎啊，支气管扩张啊，这都属于慢性的病变。好，那么我们来看咳嗽的时间和节律。那么如果突然发生的咳嗽，一般考虑是什么呀？刺激性气味居多，是吧？吸入了刺鼻之味，什么强酸强碱的、强刺性鼻味的都会引起来。那么如果说是个长期的慢性咳嗽，那么长期的慢性咳嗽，那么往往是慢性疾病了，那就是慢性的支气管炎、支气管扩张。如果早晨起来和临睡时加重啊，晨起、临睡时加重。那么晨起和临睡加重，这表示什么意思啊？这表示跟体位有关系。你早晨起来由平卧位变成了立位，和晚上临睡时我们是由立位变成了平卧位。那么随着体位的变化，那么气管内如果有大量痰液蓄时呢，痰液随着体位呢也可以来回怎么样摇摆，而刺激气道而引起咳嗽。我们考虑是慢性支气管炎，还有支气管扩张啊。当然这个痰啊是非常之大量。那么如果夜间咳嗽明显的，脑子里面瞬间想两个病，哪两个病呢？一个就是左心衰啊，左心衰，我们也叫夜间阵发性的症状，还有一个叫什么呀？叫肺核。那么左心衰啊，这个能想到，我们一般指慢性的啊，慢性的左心衰，慢性左心衰，还有什么呀？肺核。那么慢性左心衰其实大家都能想到，那么肺结核考过一次，这是个重点啊，这个。所以说突然发生的咳嗽，刺鼻之味。那么如果阵发性啊，阵发性呢就是一阵一阵的哮喘和支气管异物啊，就是异物。那么长期的慢性咳嗽，慢支滞扩。如果说是跟体位有关系，那么晨起时和临睡加重。那么晨起临睡时加重的，我们考虑是慢支还有支气管扩张。如果夜间咳嗽的，打死要记住啊，这是重点，考虑是慢性左心衰，还有什么呀？肺结核。那么从咳嗽的音色来看，如果声音嘶哑的，说明病变部位在哪啊？在声带部，或者说累积到哪啊？喉返神经，累积到了喉返神经。那么喉返神经 N 代表神经啊，累到喉返神经的考虑声音嘶哑。那么如果是犬吠样咳嗽，一说狗叫嗷嗷嗷狗叫的犬吠样，我们考虑喉炎啊，犬吠样咳嗽的，我们就考虑是一个什么呀？喉炎。那么如果说是咳嗽的无劲儿啊，是没有音儿是吧？无声的，极度的什么衰弱病是吧？到了一个终极的状态，或者说声带的什么呀麻痹。那么除了狗叫，还有什么呀？鸡叫，咯咯咯打鸣。如果鸡鸣样咳嗽，鸡鸣的我们考虑是百日咳啊，鸡鸣的我们考虑是百日咳啊，别咳。所以说犬吠样的我们考虑喉炎，那么鸡鸣样咳嗽的我们考虑百日咳。那么如果咳嗽伴有金属音，那么伴有金属音的你要小心了啊！伴有金属的这个病一般都不好啊。我们考虑占位性病变，你不管是肿瘤还是癌症啊，考虑占位是吧？肺癌呀、综合肿瘤都行，考虑是占位病变。那么所以说重点是这几个啊。如果声音嘶哑的，你要想到是喉返神经啊，声音嘶哑的
你要想到是一个喉返神经。那么如果是犬吠样的，二话不说就想喉炎就行了啊，就任性啊，喉炎。那么如果无力的，这个可以不要记啊，那就是虚弱，非常虚弱，声带的麻痹。那么鸡鸣样咳嗽，百日咳；金属音样咳嗽，考的是癌症，比方说占位病变。好，那么这是它的音色上来看。那么从痰量来看，那么痰量呢，我们人为划分为了3个点，一个叫什么呀？叫少量啊，一个叫少量。那么有少量，那就应该有什么呀？有中等量。第二个，我们是中等量。第三个呢，我们就是大量啊，少量、中等量和大量。那么少量，那么多少算少？如果一天之内啊 ，one day 有一天之内，一天之内，如果说你咳痰量小于10毫升，每天啊咳痰量小于10毫升的，我们就叫少量。那么中等量，这个比较逆天，中等量我们是10到多少呢？到150啊，中等量，我们是10毫升到150毫升每天。如果说每天啊咳痰量达到10毫升到150毫升，这个我们叫中等量。那么大量，那么那就是更厉害了，我们是大于150毫升每天。每天大于150毫升的，我们叫大量。那么说量少的，一般考虑急性的病变，比如急性病变。那么量多呢，支气管扩张啊，甚至于慢性支气管炎啊、肺脓肿，这都属于大量。所以说少量小于10毫升，中等量我们是10毫升到150毫升，大量呢大于150毫升。那么还有一个痰是分层的，那么分层的这个请不要记啊，什么上层是泡沫，中层是浆液，下层是坏物质，这个不要记。那么分层的我们也是分这几层啊，我们分几层？一个叫什么呀？一个叫3层啊，分3层的，还有分什么呀？分4层的啊，这个比较讨厌，是吧？有痰分3层的，痰分4层的。那么分3层的3个字的病是什么呀？肺脓肿啊，分3层的那就是肺脓肿啊，分3层的那就是肺脓肿。那么反过来，如果分4层的啊，分4层的，如果分4层的，我们考虑是支气管扩张。考虑支气管扩张啊，自小命不好，反复的肺部感染，气管阻塞啊，得了什么麻疹、肺炎、百日咳，把气管给玩大了啊。我们是支气管扩张，气管扩张。那么所以说分3层的和分4层的，如果只要分层，脑子里面瞬间想2个病，一个是肺脓肿，一个是支气管扩张。如果老师我记不住，你想3层的肺脓肿3个字，4层的那就是支气管扩张了。好，这是痰液的分层。所以从痰量来看，少量的小于10毫升。中等量的每天10毫升到150毫升，那么大量呢大于150毫升。那么从分层来看，如果分3层的我们是肺脓肿，那么分4层呢我们考虑是支气管的扩张。那么其实痰液啊，除了它的量以外，我们还有什么呀？痰液的颜色啊，痰颜色。那么不同的颜色其实也是有很多的什么呀考法啊，很多考法。那么这呢？我把这一块擦掉啊，我们来进行总结什么呀？痰液的颜色的考法，然后也是我把它擦掉啊，慢慢的往下写。那么不同的颜色有不同的打法，我们来看，这是看痰的颜色啊，这是重点，不是重点不啰嗦啊。痰液的什么呀？颜色，我们来看痰液的颜色。那么不同的颜色有不同打法。那么说个最简单的。如果是痰液是什么色？绿色啊，痰是绿色啊，痰是绿色，绿色。那么如果痰是绿色的话，我们考虑是什么菌呢？带个绿字，我们叫铜绿钾单胞。咱们图省事，简单来。那么绿带个绿字，那么铜绿钾单胞也叫什么菌啊？也叫绿脓杆菌啊，小名儿我们也叫绿脓杆菌。好，我们也叫绿脓杆菌。好，它是一个绿痰，我们是绿脓杆菌。好的嘞，那么如果这个不考你绿色了，考什么呀？考这个痰是什么？铁锈色。痰是铁锈色，哎，这是科普知识，妇孺皆知啊。铁锈色。那么如果痰是铁锈色的，我们考虑什么啊？对，我们是肺炎链球菌。好，我们是肺炎链球菌。啊，肺炎链球菌。好的，那么如果不是绿色，也不是铁色，是什么呀？
咦，这个痰是比较特点啊，如比如大夏天发现地上有个金字，你千万不要捡，你一捡，悲催了，是吧？一口浓痰，金灿灿的浓痰，我们是黄浓痰，是吧？没有那个福气你就不要捡啊，不要捡，我们是黄浓痰。那么如果是黄浓痰的，考虑是金什么？对，金葡菌，金灿灿嘛，我们是金黄色葡萄球菌。金黄色也是化脓菌嘛，金黄色葡萄球菌。那么金黄色葡萄球菌呢是一个黄浓痰啊，金黄葡萄球菌呢我们是一个黄浓痰。好的嘞，那么如果不是黄浓痰了，是什么呀？砖红色痰。如果痰是一个砖红色，甚至我们叫砖红色胶冻样啊，砖红色痰，砖红色胶冻样痰。那么砖红色痰的，我们可以叫薄薄斑砖带个薄字，什么痰呢？我们是克雷伯杆菌，我们考虑是一个克雷伯杆菌。那么克雷伯杆菌呢，它就是一个砖红色痰啊，考虑是克雷伯杆菌。好的，那么如果是一个什么痰呢？是个粉红色痰啊，粉红色，甚至我们叫粉红色泡沫状，粉红色泡沫状。那么这个痰呢，我们有两个，在考虑中往往是不同的题是吧？有不同的选项，然后到了选哪其实都对，就看你疏度不细的问题。否则泡沫痰我们有两个，有一选一，没一选二，什么意思啊？一是老大不在，选老二啊。如果老大同在，你肯定老大为主啊。那么第一个我们叫急性的肺水肿啊，这个我们叫急性肺水肿，急性的肺肿。那么除了急性肺肿以外，那么还有一个我们叫什么呀？叫急性左心衰。我们叫急性左心衰。好，急性的肺水肿、急性衰，那么它就是一个粉红色泡沫痰。好的嘞，那么如果这个痰呢不是粉红泡沫痰，是什么痰？是黑痰啊，黑痰。好，这是黑痰。那么黑痰好多学生都选肿瘤去了，其实不对啊，肿瘤。那么肿瘤呢，它往往是稀薄的这种泡沫痰。那么对于黑痰的，我们考虑是一个往往是跟职业病有关系，长期开矿的、崩山的，是吧？大量粉尘、二氧化硅而引起肺的结节，我们叫什么呀？吸肺病，也叫肺吸病啊，就吸肺。黑痰的，我们考虑是吸肺啊，黑痰的我们考虑吸肺。好的嘞，那么如果这个痰呢不是一个黑痰，这个痰比较有特点是什么呀？就是比较粘稠，是吧？你涂了跟拉个橡皮筋似的。不跟个粘糖似的，我们叫粘稠易拉丝啊，我们叫粘稠易拉丝啊，粘稠易拉丝。那么粘稠易拉丝的，那么这个往往是比较特别啊。比方说我们搞急诊的啊，往往是一口痰，咳到大喉咙，有什么呀？有痰鸣。这时呢出现什么怒目圆瞪、惊恐万状、面色狰狞、手还乱抓，这是考虑治什么了？治吸了。这你该怎么办？老师吸痰啊？你怎么吸啊？说拿出吸痰器是吧？戴上帽子口罩，清洁双手，拿出吸痰器，插上电源，打开开关，观察工作性能是否良好，调节负压到4到5 3.4个前把，不要说了，为什么呀？3鞠躬结束了，是吧？完全憋死。这二话不说，头偏一色，这叫什么？这叫嘴对嘴吸痰，往往对的就是它。那么按照这个痰是比较奇葩，为什么呀？说痰你看一吐怎么样？没吐出去，吐哪儿了？老是咽了，哪儿咽了？没吐出去，直接怎么样？挂在嘴边上了，是吧？你拿这个手啊一抹，这么一甩，没甩出去，绕前臂3圈，这叫什么呀？粘稠易拉丝。这个我们很难处置的。我们经常能看好多这种小说啊，说这个人一口痰没上来，就腿一蹬，驾鹤西游了。那么往往就是它啊，是什么痰呢？真菌啊，这个痰叫真菌。我们比如说白色念珠菌、什么贾斯酵母菌之类啊，真菌，就是粘稠易拉丝的真菌。那么除了颜色以外，还有气味，比如说臭味，臭痰。好，臭痰。那么臭痰的，我们考虑什么呀？厌氧菌啊，我们考虑是厌氧菌。这是重点啊，不是重点，不啰嗦啊。臭痰的，我们考虑是厌氧菌。那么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刚刚所说的痰什么呀？分层。这我们刚刚是不是总结过？痰分层，是不是痰分层？如果分3层是哪个？还记得不？对，3个字的肺脓肿。
如果是分三层的，我们考虑是肺脓肿。分三层的，我们考虑是肺脓肿。那么如果分四层的支扩，好，分四层的，我们考虑那就是一个支扩，支气管扩张。好，我们来啰嗦一遍啊，如果不是重点不说啊，这肯定考，打个心情，打个心情。来总结一遍，绿色我们是绿脓杆菌，第二个铁锈色肺炎链球菌，第三个黄脓痰金黄色葡萄球菌，砖红色痰克雷伯杆菌，粉红色泡沫状有两个选项，第一个是急性肺水肿，然后呢或者急性紫云栓。如果黑痰的洗肺，粘稠伊拉斯的，我们考虑是真菌。那么如果是臭痰的，考虑是厌阳菌。那么如果是分层的，分三层的肺脓肿，分四层的支扩啊，分层支扩。好，那么这些都是重中之重，希望大家把它一定要怎么样，牢牢的写到你的本上啊，每天熟读一遍，肯定考试比过啊，比过。好，那么这是痰的量和痰颜色、性状、气味分层的相关考点。我们来看斑疹症状，这个地方很轻松啊。如果斑发热了，炎症呗，比方说呼吸道感染是吧？上呼感染那就是感冒呗，是吧？这个胸膜炎炎症。斑胸痛的，肺炎一般是很少能引起胸痛，只要引起胸痛的，考虑都是哪到哪呀？胸膜上的病变。那么伴有喘息的，甚至于阵发性的支气管哮喘激动。那么伴有呼吸困难的，比如说大气道阻塞时，我们可出现喉头的水肿，是吧？喉头的水肿压迫到阻塞而出现三凹症的表现，什么胸骨上窝、锁骨上窝、肋间隙形成的明显的凹陷。那么伴有卡血的，比方说肺结核、支扩，甚至于二尖瓣狭窄，还有慢性紫云衰，都可引起这种卡血的表现。好，做题我们来感觉一下，说克雷伯杆菌的肺炎是什么特点 ？A 呢是卡血颜色鲜红 ，B 呢我们是铁锈痰 ，C 呢我们是砖红色胶多氧痰 ，D 呢我们是黄色的脓样痰 ，E 呢粉红色浆泡痰。我们说了，克雷伯叫伯伯斑什么呀？伯伯斑砖，砖那就是砖红色喽。这题我们选 C， 这个砖红色胶多氧痰。所以这题呢，我们选3号 C。好，下题说金黄色葡萄球菌肺炎。哎，我们说了金灿灿，那么金灿灿，脓字当头，金灿灿，此乃何意啊？那就是脓痰。所以这题我们选4号 D， 黄色的脓样痰，是吧？金灿灿，黄色脓样痰。好的，来看这题，这是 A2 型题啊。说患者26岁，年轻人，那么近1个月来以夜间咳嗽。我们说了，一说到夜间咳嗽，脑子里面瞬间想2个病，一个就是肺结核，一个就是肺结核，我用 TB 表示啊，一个就是肺结核，一个呢我们就是左心衰，这是慢性的啊，左心衰，是不是就这2个？好，你就完了嘛，就这么就简单啊，就一定要这么达到一个高度，是吧？瞬间叫秒杀，什么秒杀呢？这么一看见，直接就能想到，这跟大脑过电似的。这叫体感，所以你必须通过量到质的一个飞跃，还是大量做题啊，大量做题。那么痰中带血，次乃卡血，伴低热盗汗，我有说了吧，结核呗，考虑就是肺结核。所以这题呢，我们选 A 啊，肺结核。好，下题说左心衰竭肺水肿，考虑是哪一个啊 ？A 呢是卡血颜色鲜红 ，B 呢是铁锈痰 ，C 呢是砖红色胶多氧痰 ，D 呢黄色脓样痰 ，E 呢粉红色。哎，选它了吧？我们叫粉红色泡沫痰。这题呢，我们选5号 E 啊，它是一个粉红色泡沫痰。好，这题说咳嗽带有鸡鸣样，我们说过。那么如果说是一个犬吠啊，如果说是一个犬吠的，考虑是喉炎，是吧？考虑是喉炎。那么如果是鸡鸣的，如果是鸡鸣的，公鸡打鸣嘛，鸡鸣的，我们考虑是百日咳，考虑个百日咳。那么如果是声音嘶哑的，喉返神经啊，声音嘶哑的，音色就这几个嘛，声音嘶哑的，我们考虑是喉返神经啊，喉返神经。那么如果说是金属音的啊，伴有这种金属音，好，伴有金属音的。那么伴有金属音的，我们考虑什么呀？占位癌症啊 ，C 点表示，是不是就这几个嘛？他说鸡鸣了，我们就是百日咳，是吧？百日咳。如果极度虚弱的，是往往是无音的，是吧？咳嗽无力的。
这题我们选 E 啊，是一个百日咳。好，这题说肺炎球菌肺炎常伴有什么 ？A 呢，我们是咳铁锈痰 ；B 呢，我们是咳粉红色泡沫痰；C 呢，纯色碱基膜苍白。这个是一个贫血的表现，是吧？这个呢是一个急性肺肿、急性左心衰表现。那么午后潮热盗汗，此乃什么？那就是一个结核嘛。什么叫盗汗啊？就是睡时有汗，醒时而无汗，此乃盗汗。那么巩膜黄染、齿张热，哎，这个不就是个肝部嘛，是吧？肝部的表现嘛。这题我们选什么呀？铁锈色痰肺炎、链球菌肺炎球菌大叶性肺炎嘛。这题我们选1号 A。那么走到这儿呢，我们就把咳嗽、咳痰跟大家一块儿分享完。那么咳嗽、咳痰，我们简单总结一下啊。那么第一个，如果说是干性咳嗽，咳而无痰；湿性咳嗽，咳而有痰。我这个屁股啊，这是屁股。那么干性的往往考虑是急性的病变居多，那么有痰的考虑慢性病变居多。那么重点来看，那么从咳嗽的时间上，如果晨起临睡时好发的，我们考虑支扩和慢性支扩炎。那么是随着体位的什么呀变化。那么如果说夜间咳嗽，脑子里面瞬间想两个，哪两个啊？一个叫肺结核，一个叫左心衰，是吧？一个叫肺结核，一个叫左心衰。那么第二个，从痰的颜色、性状，这是重点。说我们按照痰的量来看，小于多少叫少量？我们小于10毫升。那么10毫升到150毫升的，我们叫中等量。那么大150的，我们叫什么呀？叫大量。那么痰的颜色，铁锈色肺炎链球菌。那么如果是绿色的绿脓杆菌，如果砖红色的克雷伯杆菌，如果粉红色泡沫的急性肺肿、急性左心衰。那么如果说是这个痰是粘稠易拉丝的，我们考虑真菌；如果黄浓痰，我们是金葡菌；如果黑痰，我们考虑是什么呀？西味；如果臭味，考虑是厌氧菌。如果分层来看，分3层的肺脓肿，分4层的支气管扩张，是吧？支气管扩张。那么这些呢，都是我们要求大家必须总结而且掌握的啊，掌握的。那么希望大家呢，把咳嗽咳痰作为一个重点来进行一个讲解，尤其刚才老师所写的板书肯定是重中之重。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卡血。那么卡血其实很简单，从气道出来。其实这句话说的不是很准确啊。我们气道是从哪儿呢？我们是指喉及喉以下。那么喉及喉以下的气道出血，我们才叫什么呀？卡血。如果你上回道，比方说鼻咽喉这个地方出血，我们才不算啊。比如说口腔、鼻、咽部出血，我们是不算的。那么上消道出血的，我们叫呕血啊，消道出来的叫呕，喉部以下灰道出来的，我们才叫什么呀？卡血，才叫卡血。那么从病因来看，我们国家最常见的排首位的，那就是肺结核啊，肺结核。所以说，如果考到说卡血，我们国家最常见的病因，如果问到这个题啊，说最常见病因，这时呢我们有2个选项，最常病因。有一选一，没一选二，这是我的套路啊。一是老大，老大再选老大，老大不在再选老二。那么第一个就是肺结核，第一个我们就是肺结核。如果考题中没有肺结核，我们再答第二个支气管扩张，再答第二个那就是支气管什么呀？扩张。对呢，这2个是经常见啊，这样见。所以考题中很好选了，老师一会儿选肺结核，又选支气管扩张，到底选哪一个？我说都对，你只是仔细没有看。有结核的选结核，没有结核你再选什么呀？支扩啊，是不是来了？当然了，除了结核支扩以外，还有很多，比如说二尖瓣狭窄引起的肺淤血，是吧？还有左心衰、肺栓塞。我们前面是不是讲过3联征嘛？突发胸痛、卡血，还有呼吸的困难。那么从卡血年龄来看，如果是个年轻人的，我们考虑是结核比较多，是吧？结核比较多。如果说是一个中年以上的，你要小心了，甚至还有吸烟的，考虑是癌症，是吧？肺癌的也可以引起什么呀？卡血。那么我们再来看它卡血量，我们人文来划分，跟我们前面含是一样的，我们按照量不同，也分为什么呀？少量、中等量和大量，它也分啊，分少量，然后呢，中等量、少量、中等量和什么呀？和大量。那么少量，如果一天的卡血量，如果说每天啊小于100毫升，每天小于100毫升的，我们叫什么呀？叫少量啊，每天小于100毫升叫少量。那么第二个中等量，我们是多少呢？我们是100到500，每天啊100到500毫升的，我们是中等量。那么大量呢？借坡下驴了啊，借坡下驴。
那么大量呢，我们就是每天大于500毫升，每天大于500毫升，或这很关键啊，或什么呀？或一口血，或一口血，然后呢达到300，一口血达到300毫升。那么一口血达到300毫升也叫什么呀？大量。那么所以在我们考试里面我们就很简单了，少量的几乎不考你，要不考你中等量的100到500啊，要不考你中等量的100到500，要不考你大量的一口血达到什么呀？300，是吧？一口血达到300的我们也叫大量啊，或者说累积量大于500也叫大量。那么更常考虑是一口血达到300，是吧？比方说，如果说这一天之内达到400毫升的，我们考虑是中等量。那么如果说一口血是400毫升，我们就考虑什么呀？大量啊，大量。当然了，那么如果说是粉红色的泡沫痰的，讲过是吧？急性肺水肿、急性左运衰啊，急性左运衰。如果痰中带血的，考虑是结核比较集中。而且我们说过，说我们国家最常见的那就是什么呀？肺结核嘛，肺结核。那么从伴随症状来看，伴发热的是吧？就是炎症呗，肺结核啊、炎症啊，甚至于钩虫病、肾综都可以。伴有胸痛的，累到我们的胸膜层了，包括呢肺梗死。如果伴有浓痰的，是顺序分层的支廓和肺脓肿，还记得不？肺脓肿分几层啊？1、2、3是吧？肺脓肿分3层。那么后面呢，支廓就怎么样？分4层，是吧？伴出血的啊，流行性出血热、3痛3红、醉冒。那么钩虫病呢，钩状症病是吧？我们腓肠肌可伴有什么呀？牙痛，这些都属于是伴皮肤黏膜出血的。那么这个表格啊，它考的是我们呕血和卡血的鉴别。那么卡血是从气道出来的，我们是指喉部以下的气道。那么它的颜色是鲜红的。那么呕血呢，是从肠道而出来的，是吧？消化道出来的。那么它的呕血呢，可出现暗红啊，呕血可是暗红，是我们叫咖啡样，是吧？我们叫咖啡样的表现。那么第二个血肉混合物，那么气道出来的肯定是痰。那么呕血呢，主要是什么呀？食物的残渣，是吧？食物残渣的呕血。那么从酸碱度来看，那么卡的是碱性，那么呕血肯定有酸咯，我们是什么呀？酸性，是吧？酸性。那么黑便来看，卡血的一般是没有的啊，没有的。那么呕血的可出现柏油样便，是吧？可出现柏油便。那么有痰的是卡，如果没有痰的是呕。其实我认为这个地方其实还是一个理解，是吧？理解大于记忆，大于万岁嘛。就当说酸性的那就是呕，碱性的就是卡，有痰的是卡，有食物残渣的是呕，颜色比较鲜红的我们是卡血，如果颜色是暗红的我们是什么呀？呕血。其实说来说去就是这点东西啊。来看看题，说我国呀，我们国家人卡血的常见原因是 A 呢肺结核， B 呢肺吸虫， C 肺梗死， D 肺淤血，E 呢肺炎。那么我们国家卡血的常见原因，那么这个很简单，我们国家常见是哪个呀？那就是肺结核呗。我们说过有一选一没一选，如果没有肺结核，你再选什么？支气管扩张。好，第二个何为大卡血？我们讲过少量是小于100毫升，那么中等量我们是100到500毫升，是吧？100到500毫升。那么大量呢？反了说呗，大于500毫升，大于500毫升，或者说一口血达多少？300。或者说一口血达到300，一口血达到300毫升。所以这个题呢，我们来看考的还比较仁慈，没有给你拐弯弯，没有给你圆滑。所以这题呢，我们选5号1啊，日卡血量大于500毫升，此乃大量。好，看题，说中年以上啊，中年以上男性持续或间断卡血、痰或少量卡血，最大的可能是一看见中年以上，脑子里面瞬间想什么呀？老头子老太太瞬间想什么呀？癌症，就想癌症。这题呢，我们选4号 D 啊，那就是一个肺癌，那就是肺癌，我们选4号 D。好，那么讲到这儿呢，我们就把卡血这个症状跟大家一块儿分析完了。好，简单的总结一下啊，总结一下。那么说到卡血，说第一个概念是喉及喉以下啊，鼻出血的算不算？不算。咽部出血算不算？不算啊，喉及喉以下气道，喉及喉以下的什么呀？气道，这第一个。
那么第二个，从卡血来看，那么它的颜色是什么呀？鲜红的，有痰液啊，有痰液，而且呢呈什么性啊？呈碱性啊，它是呈碱性的啊，它是呈碱性的。那么卡血按照量不同，我们也分3个，是吧？小于100的、100到500的，还有大于500的，或一口血达到300的，是吧？这些都叫什么呀？大量卡血。那么我们国家最常见的什么病啊？哎，肺结核，肺结核是最常见。如果没有肺结核，我们再选谁啊？选支扩。当然，除了支扩以外，还有很多啊，比如二尖瓣狭窄呀、肿瘤啊、慢性的左心衰啊，这些都可以出现卡血，甚至肺梗死，是吧？都可以出现卡血。好，那么掌握这些对于考试来说是足具备啊，往往是一做题爽歪歪啊，做题爽歪，一定要怎么样？还是大量做题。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呼吸困难。那么所谓的呼吸困难啊，实际上是感觉患者他主要主观上，就他不是说外面的气体不够用了，他不是，而是说患者主观上感到自己怎么样，气儿上不来了啊，感觉是上不来，说感觉自己不行了，要窒息了，叫什么呀？呼吸困难。那么从病因来看，分为这几个。第一个我们叫肺源性的呼吸困难，那么第二个呢，我们叫心源性的呼吸困难，第三个呢是中毒性的呼吸困难，然后呢神经筋性呼吸困难，还有什么血呼吸困难，主要包括这几个。那么前3个是重点啊，今天重点。那么肺源性呼吸困难主要是跟我们气道和肺上的病变有关系，是吧？它又分为什么吸气性呼吸困难啊？它分什么吸困啊？它又分吸困。还有什么呀？呼困，还有什么呀？混合困，什么意思啊？那就是说吸气性呼吸困难、呼气性呼吸困难，还有什么呀？混合性呼吸困难。那么第二个呢，心源性的呼吸困难，我们主要是指谁呀？左肺右体，意思就是左心衰，肺与血嘛。肺血是氧气过不来，二氧化碳出不去，是吧？气体交换受损嘛。我们主要是一个慢性左心衰啊，主要是慢性的左心衰。左心衰竭。那么中毒性的，比方说强酸强碱啊，引起的这种中毒，甚至可出现声大呼吸的节律的一个变化。那么神经筋性呢，比方癔症是吧？它的呼吸是浅快啊，因大量二氧化碳过度通气可引起碱中毒、口唇的麻木。那么血液病呢，比方说亚硝酸盐是吧？一些这种血性疾病，包括呢一些这种血癌之类都会引起来。那么具体的我们来看看啊，第一个我们看病因。那么呼吸系统疾病里面是最主要病因，这个没什么考点啊，比如呼道疾病、喉头水肿、肺部的疾病、肺炎、肺水肿、胸部的疾病、便携甚至呼吸机的障碍、周状肌无力、呼吸机的麻痹，这些都可以引起呼吸的一个困难。那么心血管呢，我们说过，主要就是左心衰，是吧？左心衰，中毒性的酸中毒、吗啡中毒，甚至一氧化碳中毒；神经性的，比如癔症、颅脑损伤都可以；血液病的贫血，甚至于这个吃了大量的硫化物，甚至于呢亚酸盐可引起的这种呼吸困难的表现。好，那么我们具体来看看啊，第一个肺源性的，我们说过，肺源性的呼吸困难，它主要包括3个，一个叫吸困啊，这么来记啊，一个叫吸困，第二个呢，我们是呼困。简单讲啊，吸困就是吸气性啊，吸困就是吸气性呼吸困难，这个应该能理解啊。第二个呼困呢，接波下驴呗，我们是呼气性呼吸困难。第三个混合困，那有男女通吃它都占，我们就是混合性。那么考点在哪里啊？考点哪里？我们先写了啊，这是混合困。好，这个是混合困。那么吸困它的病变部位在哪里？吸困病变部位我们在大气道啊，病变我们是在大气道。好，病变我们是在大气道。那么大气道，那么可出现一个体征，我们叫3凹症。好，我们叫做3凹症。那就我们说过是吧？胸骨上方的凹陷叫胸骨上窝，锁骨上方的凹陷我们叫锁骨上窝，两肋的凹陷我们叫肋间隙，吸气时的明显凹陷，大气道。那么代表作有3个，一个就是犬吠样的哪一个喉炎啊？一个叫犬吠样的啊，我们叫犬吠样啊，犬吠样的咳嗽。那么犬吠样咳嗽的，我们就是喉炎。好，我们就是喉炎。那么第二个是它的姐妹篇，往往喉炎呢引起渗出而阻塞了大气道，我们是喉头水肿。
喉头的水肿。第三个，熊孩子吃个钢镚吃个黄豆，嘣误吸了，右侧好发，我们是气管异物。好，我们是气管异物。好，气管异物。所以说呢，喉炎、喉头水肿、气管异物，此乃吸气呼吸困难的代表作。那么第二个，呼气呼吸困难，它主要是小气道，那么多小算小？小于2毫米。我们临床上把小于2毫米的，比如说细支气管这一级，我们是小气道，小于2毫米。那么小于2毫米是呼气呼吸困难，那么它的代表作我们有两个。那么一个呢，那就是慢阻肺，我们也叫 COPD。COPD 那就是慢性阻塞性肺疾病，简称叫慢阻肺，是吧？肺肿这就是慢支就是这一块的。那么再一个呢，我们考虑就是阵发性的夜间好发，伴有这种哮鸣的呼气呼吸困难是谁哮喘再一个就是哮喘那么所以说 COPD 哮喘的我们是呼气呼吸困难。那么第三个混合困是吧？那就是既有吸困又有呼困，往往是气道大量怎么样阻塞了，什么胸腔积液肺病变。那么在这儿我们写个代表作就是既压了大气道又搞了小气道，整个肺部全给压迫住了，我们考虑气胸，常考于气胸我们常考气胸。当然还有很多什么胸腔积液、胸水、肺部积液，但是这个地方很少出题，但是考什么气胸比较多。那么所以说吸困、大气道瘙症3个病，喉炎、喉头水肿、气管异物。第二个呼困就是呼气呼吸困难小气道2个病代表作，一个是 COPD 是吧？长期的咳痰喘，而且伴有逐渐加重的呼吸困难、筒状胸 COPD， 还有什么哮喘夜间好发阵发性的伴有哮鸣的呼气呼吸困难。那么混合困呢，那就是气胸气胸，这乃肺源性呼吸困难的它的考点。好，那么我们来简单看看是吧？吸气呼吸困难往往是大气道的什么病变，大气道病变。那么它可出现3凹征是吧？这个锁骨上窝、胸骨上窝、内结系吸时的明显凹陷3凹征。那么呼气呼吸困难呢，它就是小气道。那么小气道多小还记得不？小于2毫米喽，我们是小于2毫米。那么小于2毫米，那么它的代表作是吧？一个就是 COPD， 慢支跟肺肿我们统称叫 COPD 嘛，一个是 COPD， 还有一个呢就是哮喘那么再呢就是混合性呢，我们说过吸气呼吸均分力，我们就是气胸，代表作我们记个气胸。那么第二个心源性，那么心源性呢，我们主要是左心衰。那么左心衰主要是哪一个左我们是慢性左心衰慢性左心衰。那慢性左心衰呢，它的呼吸困难往往有3个其实这个跟我们内科是挂钩的，我们讲过是吧？开面讲过，我们说诊断学它就是个桥梁学科。那么慢性左心衰有3个最，这叫最次性考点。那么第一个是最早出现第一个我们是最早出现的。那么最早出现我们就是走2步就喘就难受，我们叫劳力性呼吸困难。最早的我们是劳力性的呼吸困难。劳力性的呼吸困难最早我们是劳力性呼吸困难。那么第二个是最典型的，那么最典型意思就是只要是看见它，那肯定就是这个病，是它的名片可以画等号的。我们晚上睡觉突然憋醒，是吧？突然憋醒了，这叫什么？夜间阵发性呼吸困难夜间阵发性赶紧写重点不啰嗦夜间阵发性的呼吸困难，夜间阵发性呼吸困难最早的是劳力性呼吸困难，那么最典型的我们是夜间阵发性呼吸困难。那么第3个就是最严重，我们就是最严重。那么最严重的往往就属于快不行了我们是肺水肿端坐呼吸。最严重的我们是肺水肿，还有什么端坐呼吸。好，这是它的所以说最早的劳力性呼吸困难，最典型的我们是夜间阵发性呼吸困难。那么最严重呢，考虑肺肿端坐呼吸。好，那么这是心源性的呼吸困难心源呼吸困难。
那么当然了，它的体征来看呢，可出现两肺底有什么呀？有淤血的表现。那么中毒性呼吸困难，比方说我们有代谢性酸中毒，比如糖尿病酸中毒，它就叫库斯摩尔呼吸。那么什么叫库斯摩尔呼吸啊？那就是声大呼吸，声大呼吸。那么药物中毒的，到了中枢了，比如说吗啡啊、巴贝妥类，甚至呢酒精中毒，这些中毒性的一氧化碳之类氰化物中毒都可以引起来。那么可引起我们呼吸节律改变，我们可出现潮式呼吸。那么潮式呼吸呢，也叫什么呼吸啊？也叫沉式呼吸啊，也叫沉式呼吸。那么意思就是它是怎么样？先慢是吧？先浅慢，然后再怎么样？再快啊，先浅慢，然后呢再快，先浅慢再快。那么快呢，慢慢再变慢，慢后怎么样？停了以后哈，说明之后后面呢，随着二氧化碳气体酸中毒的一个变化，然后呢再出现什么呀？慢快停，慢快停是吧？慢快慢停这些表现，这是沉呼吸。那么如果再严重呢，我们有个叫什么呀？间停呼吸。我们还可以出现什么呀？间停呼吸，间停呼吸。那么间停呼吸呢，那就是什么呀？先呼吸停，呼吸停，呼吸停，这更重是吧？再往后呢，可以下颌呼吸啊，所以呢，这是属于中枢的一个严重的抑制啊，属于中毒性呼吸困难，沉式呼吸还有间停呼吸。那么中枢性的，比方说脑出血、颅内压、颅脑外伤，都可以出现这种呼吸节奏改变。我们说的那个潮式呼吸啊，包括间停呼吸都可以。那么癔症性的呼吸困难，这个跟我们精神因素有关系啊，它表示呼吸浅快，它的特点啊就是呼吸浅快，我们就找关键词啊，呼吸浅快啊，第一个是呼吸浅快，这种呼吸浅快。那么正是因为呼吸浅快而引起二氧化碳过度通气而发生什么呀？碱中毒，而出现了呼吸性碱中毒，呼吸性的碱中毒。那么呼吸性碱中毒呢，可出现什么呀？口周麻木，可出现口周的麻木或者麻木，这是它的一个特点。那么而且呢，心理暗示可缓解，我们叫呢暗示治疗可缓解。那么什么叫暗示治疗啊？得癔症的往往是受到刺激啊，比方说媳妇儿跑到隔壁老王家了啊，孩子也是随老王了，是吧？不信我的信了，不信我游了，这个够刺激吧？一旦刺激后出现了什么癔症，甚至呢这个腿不能动，所以眼睛怎么样？看不见了。这时候你看见，哎，于老师你怎么了？哎，我说我看不见了啊，我腿怎么样？也不能动了，是属于这样的。哎，于老师，你看见那边有个美女穿个比基尼，哪儿呢？瞬间能看见了。哎，于老师，你看你怎么脚上踩了一包便便？哪踩便便了啊？这些都叫什么呀？暗示治疗啊。所以说这个医学还是很好玩的啊。暗示治疗就是心理暗示可缓解，是吧？暗示可缓解，这呢都是属于是癔症啊。癔症它的特点：呼吸浅快啊，呼吸性碱中毒，口周麻木是它的特点。那么伴有这啊，伴有发热的炎症呗啊，伴有卡血的结核呗、直扩呗这些特点。午后低热盗汗，那肯定不用说，那就是结核，是吧？伴有抑制障碍呢，考虑是肺性的脑病，甚至本身就是脑的怎么样出现了严重的病变都可以。好，做题来看看历年的考题，说吸气性呼吸困难常见于 A 慢性支气管炎 ，B 呢气管异物 ，C 呢支气管哮喘 ，D 呢肺炎球菌肺炎 ，E 呢阻塞肺肿。我们说了吸气困难。气管里面瞬间想3个病就完了呗，这3个病是吧？大气道骚症，还有就是气管异物，有谁选谁？气管异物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喉炎，第三个呢喉头水肿啊，第三个喉头水肿，是吧？这选谁嘛？我们找，哎，是找着了，我们是不是气管异物？当然了，气管异物说再考细一点，气管异物哪次好发？这个应该都没问题吧？都是考主治的。气管异物我们是哪侧好发？我们是右侧好发嘛？是吧？因为我们气管，我们右侧的比较直比较粗，左侧受到心脏的压迫往上抬，比较细比较窄，所以呢我们是右侧好发。这题呢我们选2号 B。好，看下题 ，A2 性题，男35岁，突发呼吸困难，伴有窒息感，这个还看不出来有特点。查题，呼吸快。30次每分，说我们正常呼吸是12到22次啊，我们正常是不是12到22次每分？那是30次了，呼吸快吗？呼气延长，哎，找了一个呼气延长，这不呼气延长呢就是呼气呼吸困难嘛。那么双肺哮鸣，是不是二话不说，
这是小名嘛，哎，该或者回困难属于什么？首先考虑这个病是不是考虑什么呀？叫哮喘嘛。这病我们考虑是不是哮喘了？那么既然是哮喘的话，那就是呼气性呼吸困难。这题呢，我们选2号 B 啊，它是一个呼气性的呼吸困难。好，看下题，说夜间阵发性呼吸困难可见什么 ？A 呢是急性的脑血管疾病 ，B 呢我们是疫病，就是疫症 ，C 呢急性感染所致的毒血症。那么 D 呢，我们是慢性阻塞性肺气肿。E 呢，左心功能不全。那么夜间阵发性呼吸困难，那么夜间阵发性呼吸困难，我们说了，只要看见它就是最典型画等号，我们是什么？慢性左心衰啊，慢性左心衰。所以这题我们选5号 E 啊，它是一个左心功能的不全的体现啊，左心功能不全体现。好，那么讲到这儿呢，我们就把呼吸困难跟大家呢一块分享完了。好，简单回一遍，呼吸困难我们包括有很多，是吧？第一个我们有肺源性的呼吸困难、心源性的呼吸困难、中毒性的呼吸困难、精神因素性的呼吸困难啊，中枢嘛，还有就是什么呀？血液病。那么其中前这几个是重点，是吧？肺源性的我们有吸困、呼困、混合困。一说到气管异物，那就是吸气呼吸困难；一说到哮喘，是一个呼气性呼吸困难。是吧？一说到气胸，此乃混合性呼吸困难。那么第二个心源性的，我们就是慢性左心衰，早期是劳力性呼吸困难，最典型夜间阵发性呼吸困难，最严重的肺水肿、端坐呼吸，是不是这么来说啊？好，那么再来看，那么如果说这个不是心源性了，不是血源性了，是什么呀？中毒性的，什么酸中毒嘛？啊，纯中毒，库斯莫尔呼吸嘛，深大呼吸。室内中枢严重时呢，可累积到我们叫什么呀？我们叫这个沉式呼吸，也叫潮式呼吸，甚至我们叫坚挺呼吸啊，什么有机磷中毒，什么一氧化碳中毒啊，这些啊都是属于是呼吸困难，就是呼吸困难啊，也是我们主观上的。那么疫症的呼吸浅快、口周麻木、酸中毒、碱中毒啊，你想想，二氧化碳本身就是酸，是不？二氧化碳不就是碳酸吗？你喝那个可口可乐带泡那个，是不是那就是二氧化碳？我们叫什么饮料啊？叫碳酸，是不是？二氧化碳就是酸嘛，碳酸。说你过度通气，你把二氧化碳都呼出去了，是不是你体内什么多？那肯定是碱多嘛，此消彼长。所以说碱多，口周麻木，而且呢，心理暗示可缓解。好，那么这就是我们呼吸困难这个章节所要求我们考主治作为内科学们所要求掌握的。好，那么讲到这儿呢，呼吸困难这个症状呢，我们到此结束。